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Magandang gabi po sa lahat. You're watching Cntv 菲中新闻台。今天是9月15号，星期四。Aho pusi kada sanchen jing. 让我们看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At narito po ang mga balita. 非卫生部下修小马上任百日加强针疫苗覆盖率目标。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revised its booster target in the first 100 days of President Ferdinand Bongbong Marcos Jr.国调局表示，诈骗短信的个人信息可能源自脸书或 Viber. According to the National Bureau of Investigation, scammers use Facebook and Viber to personalize messages. 菲律宾总统小马科斯同意进口15万公吨食糖。President Ferdinand Bongbong Marcos Jr. has approved the importation of 150,000 metric tons of sugar.美国确认今年首例猴痘死亡病例。Health officials have confirmed the first known monkeypox death in the United States. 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Ang buong detalye sa aming pagbabalik. Don't change your channel, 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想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Kayo'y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Chen Jing. 首先带您关心今天的国内重要新闻。Narito muna ang mga balitang nakalap sa loob ng bansa. Fei 卫生部下修小马上任百日加强针疫苗覆盖率目标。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revised its booster target in the first 100 days of President Ferdinand Bongbong Marcos Jr. 据飞龙网报道，菲律宾卫生部负责人维吉尔表示，当局将修改总统小费迪南德·马克思上任百日的新冠疫苗接种目标，加强针覆盖率将从此前的 50% 合格群体下降至 30%。 截至9月12号，全菲已有7280万人完全接种新冠疫苗，至少1860万人接种第一剂加强针，
250万人接种第二剂加强针。维吉尔表示，当局已经修改了目标，即在10月8日之前达到30%即可，并在年底之前达到50%至70%的水平。卫生部负责人进一步强调额外保障的重要性，特别是总统小马克思已经批准户外不再强制佩戴口罩。他警告称，由于口罩政策的放宽，预计感染人数会出现上升趋势，因为病毒威胁依然存在。对所有人来说，最重要的是预防这种疾病的严重和危急形势，防止卫生系统不堪重负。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国调局表示，诈骗短信的个人信息可能源自脸书或 Viber。According to the National Bureau of Investigation, scammers use Facebook and Viber to personalize messages. 据飞龙网报道，菲律宾国调局表示，诈骗者正在使用脸书和 Viber 来验证目标受害者的身份和手机号码。国调局反网络犯罪部门负责人洛伦佐在众议院听证会上表示，该小组正在调查数千人最近在手机上收到的网络钓鱼短信，并发现可通过 Viber 的验证号码结识账户当前用户的身份。洛伦佐表示，一旦他们拥有了用户的联系信息，他们就可以利用大量的数据进行对比。例如，他们可以利用随机挑选的号码，并快速确定此人是否使用 Viber。如果此人在脸书上使用该号码，可能也会出现一个链接。他补充说，诈骗者可以通过查看目标受害者的脸书个人资料来个性化网络钓鱼消息。一旦评估，诈骗者可以提供就业骗局、投资，甚至是感情骗局。洛伦佐表示，这也是为什么有些人的姓名在网络钓鱼信息中显得不完整或不同的原因，因为诈骗者取决于该人电话簿中特定联系人的姓名。国会两院都在制定法律以遏制网络钓鱼短信，尤其是在立法者收到他们之后。众议院和参议院的立法者认为，拟议的 SIM 卡注册法案将遏制此类事件，因为监管机构和电信公司可立即了解短信诈骗背后的人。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菲律宾总统小马克思同意进口15万公吨食糖。President Ferdinand Bongbong Marcos Jr. has approved the importation of 150,000 metric tons of sugar. 据飞龙网报道，菲律宾总统小费迪南德·马克思已批准进口不超过15万公吨的食糖，以解决本国供应短缺并抑制价格上涨的问题。根据第二号糖业令，7.5 万公吨将被分配给在制造过程中使用食糖或精制糖的工业用户或公司，而另一半将分配给消费市场。根据该文件，经过适当协商，糖业的利益相关者已提交各自的立场和认可函，承认需要制定2022年至2023年农作物年度进口计划。他补充道，在考虑了所有评论、意见和信息后，糖业监管局认为有必要采取额外响应性和主导性的措施来确保国内供应和管理糖价，以便通过政府及时干预来实现上述政策声明。小马克思此前拒绝了第四号糖业令即允许进口30万公吨食糖的决议，称本国虽然需要进口糖，但肯定会低于30万公吨这一数字。参众两院目前也正在对这一问题展开调查，而海关局等政府部门也在突击检查各省的仓库，发现不同仓库内堆放成千上万袋的食糖，因此怀疑食糖短缺问题为人为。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 OCTA 成员建议学生上课期间不强制佩戴口罩。Nicanor Austriaco of the OCTA Research Group called for the dropping of the face mask mandate among students. 据飞龙网报道，菲律宾 OCTA 研究小组成员奥斯特里科表示，随着学校已经恢复面对面授课，应当允许学生在课堂不强制佩戴口罩。他补充道，孩子们已经遭受两年的痛苦，本国几乎是全世界禁止面授课程时间最长的国家之一。现如今恢复了面对面授课，并放宽户外口罩规定，应当允许孩童不佩戴口罩上课。
奥斯特里科还分享了美国卫生政策专家温林衍博士的分析，称使用口罩对儿童不利，会影响孩子的语言发育。然而非卫生部负责人维基尔并不同意这一观点，并称口罩不会伤害孩子，它将保护孩子免受感染。他强烈鼓励父母让他们的孩子在上学时佩戴口罩，因为这是为进一步保护孩子而做出的简单牺牲。 OCTA 研究小组专家基多大卫表示，应只允许孩童在开放区域选择性佩戴口罩，因此仍然希望学生在课堂上佩戴口罩。菲律宾总统小费迪南德·马克思日前签署第三号行政令，允许在通风良好的开放空间和非拥挤的室外区域自愿佩戴口罩，但强烈鼓励未完全接种疫苗的人、老年人和免疫力低下的人佩戴口罩，并注意保持安全社交距离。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菲中新闻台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e channel. Magbablik bang Cntv pagkatapusang ilang paalala. Coming up next.瑞典首相安德松承认选举失败，将辞去首相一职。 Swedish Prime Minister Magdalena Andersson announced that she will resign after an unprecedented right-wing and far-right bloc narrowly won Sunday's election. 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Magbabalik Bo on CNTV 菲中新闻台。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Panaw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啊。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欢迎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 我是 Candice 陈静瑜。接下来我们将镜头转向国际方面。At bottom of the month, global news. 美国确认今年首例猴痘死亡病例。Health officials have confirmed the first known monkeypox death in the United States. 据中新社报道，美国加利福尼亚州洛杉矶县9月12号确认今年美国首例人感染猴痘病毒死亡病例，死者为该县一名居民。洛杉矶县公共卫生部门发表声明说，该部门与美国疾病控制和预防中心共同确认，当地出现的一例猴痘死亡病例是美国今年首例猴痘死亡病例，该部门没有公布死者的其他信息。此外，据美国媒体报道，相关卫生机构仍在调查德克萨斯州此前的一例死亡病例是否为直接死于猴痘病毒感染。
8月30号，美国德克萨斯州卫生服务局发表声明说，该州报告一例猴痘相关死亡病例，为德州哈里斯县一名成年居民，生前免疫功能严重受损。美疾控中心13号更新的数据显示，美国已累计报告22630例猴痘确诊病例，病例数居全球之首。报告猴痘确诊病例数排名前三的地区分别为加利福尼亚州、纽约州、佛罗里达州，其中加利福尼亚州病例数达4300例。5月18号，美国马萨诸塞州公共卫生部门报告今年美国首例猴痘确诊病例，此后猴痘病毒迅速传播至全美各地。美国公共卫生专家指出，由于检测能力不足等因素，美国实际猴痘病例数可能远高于官方统计数据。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瑞典首相安德松承认选举失败，将辞去首相一职。 Swedish Prime Minister Magdalena Andersson announced that she will resign after an unprecedented right-wing and far-right bloc narrowly won Sunday's election. 据央视新闻报道，当地时间9月14号，瑞典首相安德松召开新闻发布会，承认在2022年议会选举中失利，并宣布将辞去首相一职。他表示会在新政府成立之前领导过渡政府。新政府成立后，社会民主党将成为反对党，他将继续担任该党主席。据瑞典电视台报道，现任瑞典议会议长安德烈亚斯·洛伦表示，在9月26号议会成员将齐聚一堂讨论议长人选。9月27号，瑞典国王将宣布议会开幕，议长可以提名新首相。最早在9月30号，瑞典新一任首相将会被选出，但是不排除需要更长的时间的可能。14号，瑞典选举委员会公布了议会选举 99% 选票的统计结果。由温和党、瑞典民主党、自由党和基督教民主党组成的反对党阵营共赢得176个议席，由社会民主党、环境党、左翼党和中间党组成的支持现任政府的政党阵营只赢得173席，中左翼的社会民主党、极右翼的瑞典民主党和中右翼的温和党分别以107席、73席和68席成为议会三大政党。瑞典议会共有349个议席，每四年举行一次选举。2021年11月，时任瑞典首相勒文辞去社会民主党党魁和首相职务，时任财政大臣安德松成为社会民主党新党魁，并当选首相，成为瑞典首位女首相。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由于出现异常热浪，智利巴塔格尼亚地区冰川断裂。 Part of a mountain glacier in Chile's Patagonia has collapsed amid high temperatures. 据中新社报道，由于高温和降雨，近日智利巴塔格尼亚地区一国家公园部分悬冰川断裂。科乌拉特国家公园位于智利首都圣地亚哥以南1200多公里处，在游客所拍摄的视频中，公园内一座高约200米的山顶冰川断裂下坠，轰隆隆激起巨大白色水雾，在山底汇成水流。圣地亚哥大学气候学家劳尔·科尔德罗表示，冰川之间相互分离是正常现象，通常由热浪或强降水引发，但此类事件频发令人不安，除了智利外，世界各地多有发生。根据科尔德罗的说法，在冰川坍塌之前，巴塔哥尼亚地区出现了异常热浪。他补充说，气象还记录当地出现了含有大量水分的大气层河流。当这条河流与巴塔哥尼亚地区安第斯山脉相遇时，会形成大片云层并带来降水。科尔德罗表示，全球变暖正在破坏部分冰川的稳定性，尤其是一些本来就不稳定的冰川壁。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 Southwest monsoon is affecting southern Luzon, Visayas and the western section of Mindanao. Zambales, Bataan, Occidental Mindoro, Palawan, Aklan, Antique,
Negros Occidental Zamboanga Peninsula, Basilan, Sulu, and Tawi-Tawi will have cloudy skies with scattered rain showers and thunderstorms. Metro Manila and the rest of the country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showers or thunderstorms. 大明区今天的温度是25到32度，碧瑶是16到22度，苏雾是26到33度，达沃是26到34度。And that is today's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Candice Tan 陈静瑜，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社新闻，请不要转台。The public call on CNTV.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Panaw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啊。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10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Kayo'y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Tan, Chen Jing. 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华社新闻。Ating alamin ang mga bagong kaganapan sa Filipino-Chinese community. FFCCCII and ACFSP jointly held the celebration of Teachers' Day and the awarding ceremony of the Teachers' Fund. 商总与校联联合举行庆祝教师节暨华社尊师重道奖励金颁发仪式。9月10号上午10点，非华商联总会和非华校联于商总7楼大礼堂联合举行庆祝教师节暨华社尊师重道奖励金颁发仪式。各捐款社团代表和个人出席大会，老师们也兴高采烈地欢聚一堂。大会司仪由商总秘书长严长江博士担任。商总副理事长兼文教督导施子云致欢迎词，他衷心感谢老师们对华文教育的热忱，协助莘莘学子建立正面的价值观和积极的态度，为培养优秀的新一代付出巨大的心力。中国驻非大使馆王晓东领事出席仪式并致辞，他表示华社尊师重道奖励金项目唤起了华社对华文教育的热情，希望能够出现更多为华文教育投入精力和心血的团体和个人。校联常务理事、百格公民学校林文成校长主持颁发奖励金。他说，华社尊师重道奖励金自6月份一经呼吁，就引起了华社团体及侨界精英的热烈响应，捐款总额已达5550万元。在职教师由上一中学刘义春主任代表致辞。退休教师由校联退休教职员联谊会会长陈垂莹博士代表致辞。
他们两人向所有乐于献捐的团体及个人表示崇高的敬意和衷心的谢忱。菲律宾晋江同乡总会理事长陈凯富代表捐献团体致辞，他说，没有老师的辛勤教育和付出，就没有我们今天的成就，希望大家一起努力，让菲律宾华文教育事业取得更大的进步。商总董事兼文教主任洪建雄做商总文教委员会报告，他说，商总自成立以来一直都以传承中华文化为己任，商总愿与华社更多的团体合作，共同为华教工作贡献心力。校联常务理事陈光中学黄思华校长做校联会晤报告，他说，校联宗旨为宣扬中华文化，发展华文教育，加强全非各华文学校之合作，交流教学经验及改善华文教师福利。校联轮值主席嘉南中学陈慧玲校长致闭幕词，他表示，华社团体及热心人士对校联的支持、关心和爱护，他们心中除了喜悦，更多的是感动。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 The Lao Wong Lai Chun Charity Foundation donated ambulances to the Manila Chinatown Barangay Organization. 刘皇丽珍慈善基金会捐赠华人区苗龙雅组织救护车及经费。9月2日，刘皇丽珍慈善基金会创立者刘振生、郑明、郑红、郑成、郑伟、坤仲一行莅临华人区苗龙雅组织，向其捐赠两辆全新救护车及非币50万元，充作组织活动经费。苗龙雅主席刘少强等领导出席移交仪式，商总董事兼外交主任施超权亦出席见证。Jose Abasantos 把关总医院院长 Verly Sagdalan Faustino 医学博士担任主持人。刘皇丽珍女士生前慈悲为怀，与人为善，热心社会公益事业，在教育、救灾方面均做出了重大贡献。在新冠肺炎疫情期间，她捐赠科兴疫苗为华人华侨免费接种，并设立免费核酸检测。人心惶惶之时，堪称汉中之语，为社会弱势群体带来光明和希望。而今其家人又以刘皇丽珍慈善基金会之名现捐巨资设立飞向更高华裔大专奖学金方案，这些善行可谓是华社楷模典范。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 NCRPO Chief Police Brigadier General Janelle Estomo paid a courtesy visit to the World Fujian Youth Feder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Incorporated, and the two sides held a meeting on community safety. 国渡区警署署长 Estomo 将军离访市青会，双方举行社区安全座谈会。非国警国渡区警署署长警监一四道末将军一行于2022年9月8号上午11点率团立访世界福建青年菲律宾联会，会长王荣忠因有私事在中国不能出席，由执行会长吴天爽协同该会诸领导同仁热烈欢迎一四道末将军。双方举行主题为维护社区安全与促进地方经济发展的座谈交流。一四道末将军首先感谢并赞扬世青会长期以来助力维护菲律宾社会安定、扶贫助困、赈灾救民、促进地方经济的工作贡献。他保证在其任期内将提升警察可见度，推动部署更多警力巡逻大明区。本次离访座谈会由世青会秘书长蔡清景主持，并介绍出席领导及同仁。执行会长吴天爽致欢迎词，他表示世青会将大力支持警民合作项目，为社会稳定发展做贡献。会议结束后，执行会长吴天爽个人出资10万菲币，以世青会名义捐助给国都区警察，助力警队购买物资以便维护校区安保工作及巡逻任务。常务委员施仰天、陈松林共同出资5万菲币购买一批学习用品，并委托伊斯道莫将军移交给贫困学生。该会同时捐赠一批充电式手电筒及饮水瓶，供应国家警察执勤巡逻任务之需。双方于世青会会所举行简短捐赠物资的移交仪式，并合影留念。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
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You may also catch us on Facebook and YouTube at CNTV 菲中新闻台 as well as our website www.chinesenc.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I hope to see you again, 陈静云。See you again tomorrow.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